为着推广高溪在地咖啡，和寡济人知影，婚姻馆长张丽生以及副馆长谢淑啊，今日邀请江新北市长朱立伦来到高溪乡华山国小，参与国际台湾咖啡节活动。除了向大家介绍高溪在地产业发展，朱立伦也伫咖啡拉花冠军选手的带领下，体验如何冲咖啡，并透过网络直播推广上在地台湾咖啡。国际台湾咖啡节已经正式开始了，为了推广给更多人来知影，婚姻馆长张丽生也伫建议邀请到前新北市长朱立伦来到现场参与活动。我们咖啡呢，从现在从之前到现在已经历经17年了那这么长的岁月当中我们都非常的极力的在推广，那也希望借由我们朱立伦市长的大力的推动能够让我们咖啡业者能够产业经济能够大发展所以我们非常期待除了来了解地方的产业发展并讨论，朱立伦也伫咖啡优惠冠军选手的指导之下，做来体验要如何从咖啡和咖啡优惠，并对高雄乡的咖啡产业表示是非常肯定。那当然，最早的推手就是谢淑雅，这17年来让我们的古坑咖啡名誉能够声誉响全台湾。我常常讲说，我自己是拉拉山水蜜桃的推手，然后今天有古坑咖啡的推手站在我旁边，那张立胜县长的推动，我相信一定可以让古坑咖啡来再度的名扬世界。婚姻馆副馆长谢淑雅表示，过去婚姻馆的形象拢伫产品的时阵，前市长朱立伦是提供真大的帮助。这摆咖啡节也希望透过伊的推广，予更加侪人来看到。那以往咱婚礼嘛，咱所有龙点上真的都是拜托我们市长，不管是咱的往来干嘛溜丁哈，以往那高丽菜也是，今天呢还要特别把我们的咖啡再推一把，因为17岁的台湾咖啡姐已被登大郎，我们需要再给她大大的加持一下。国际台湾咖啡节的活动目前也已经开始了，搭配上今年推出的咖啡小旅行，希望让更多人会当来到高雄铁佗，并来品尝一杯在地上好饮的台湾咖啡。记者江怡昌报道。